来，我们广东车友的奥迪 A6啊，不是专程过来找我的，路过啊，但是路过能想到我，这也是对我们的认可。主要3个问题，第一个轻微烧机油，大概7000公里烧半升机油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最近觉得油耗有点大，动力有点差。第三个呢，早上第一把启动比较困难，但是启动过之后，第2把又特别容易。针对这3个问题，不是说广东的师傅解决不了啊，是绝对可以解决的。那么只是客户对我们的信任，大老远跑过来玩，顺便解决这个问题。那么看我们今天如何花1天的时间，手拿把掐给他解决问题。啊，照片时表公里数啊，这个是时表公里数。准备开整，来，先看有没有故障码，再读一下数据流。当年这个车在我们4S店的时候是卖的是最好的，对，2.8的嘛。我当时啥故障都没有，什么故障都没有。再往下拉一下，发动机里面也没有，读数据流吧。它如果油压有问题，数据流不一定能那个。这熄火掉之后，这个数值会往上涨，说明高压泵是好的，因为汽油会挥发。如果高压泵漏了的话，它压力会往下掉。它涨到一定程度以后，这挥发完了再会往下掉。它可以涨到多少？涨到80几、90几公斤。这他妈的！来闻一下有没有味道？还好吧？没有啊？没味道，那就高压泵排除了。现在这个压力已经上升到77公斤了，对吧？那我们看一下它的那个低燃油压力是多少？然后你看这个低燃油压力啊，低燃油压力就啪啪就往下掉。刚熄火的时候，汽油蒸发了，它有7公斤多，现在就到6点几了，看到没有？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低压泵泄压，就油箱里那个油泵它泄压，看到没有？6.3，掉那么快？然后慢慢，我估计停个1个下午，可能就3，可能就4都不到了。那也有可能。一般情况下应该是那个废气阀，红红的漏水，看到没有？行了啊，知道了。就这样的，好像勉强启动。这个负压你看，是吧？你这个2.8的负压应该在负100多，你这个是2.4的负压，做不到。那就是这个，咱们应车主要求看一下缸内积碳严不严重啊？他说这个油耗比较大。汽油添加剂平时有没有在用？啊，汽油添加剂不用的啊？一直在用，一直在用的是吧？你回去以后不是带回去的啊？这个缸内积碳，你说严不严重？肯定的，是不是？其实厚也不是很厚，添加剂还是有效果的，边上还是有块白的，看到没有？啊，但是有还是有的，对吧？啊，那这样吧，先洗一下吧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拿掉。这油泵保险丝拔掉，让它自然熄火，把油压卸掉。里面你看也没那么干净，所以给它洗一下。机油啊，先抽个1升多啊，抽掉一点。抽完以后呢，把这个洗油泥的活塞环释放的倒到里面去，然后洗个几个小时，把它的活塞环释放掉，那轻微烧机油不就解决了吗？倒2升进去啊，刚刚机油抽掉2升，然后这个替代2升，再运转，加多加少都不好，对吧？倒。这第2瓶啊，花小钱办大事，对，差不多6、7升的汽油啊，然后兑2瓶药水，清洗缸内积碳的药水啊，倒2瓶进去，这第1瓶，然后呢，这个是第2瓶，然后呢搅拌一下，来进去吧，对。转起来，气压打进去，把压力打够啊！来，下面松开，下面阀门松开，对，阀门松开，好，启动，再来，好，现在呢，利用药水啊，利用这个清洗的药水，到这个高压泵。代替汽油，放心啊，不烧你的油，不耗油啊，油耗为0。
让它清洗，一边清洗喷油嘴，一边清洗缸内积碳，一边清洗这个活塞环上面的积碳，起到一个还原动力、释放活塞环、解决烧机油的问题。这个油管很难拔的，就这款 C6 的油管死难拔，C5 的就很好拔。就这玩意儿坏了啊！它这个车原厂是 VDO 代工的，然后呢，市面上的 VDO 这个泵没有问题啊，这个油浮子容易出问题，因为它这个油浮子是找别的厂代工的，这个业务扔给别的厂了。然后 VDO 呢，这个厂可能马上就要那个了，他要把这个业务全部打包给伊娜了，他可能就要撤出市场了。换一个全新的汽油泵啊！把新的油泵装上去啊！把新的油泵装上去。这油白了吧？看到没有？原来是有那个油泥的。对。边上还得再喷一下，稍微。洗完以后看到没有？都溶解掉了。啊，都是溶解掉了。还有一点哈。你还有一点的话，你只能用添加剂多跑跑。中间区域都已经没有了，边上它都化开了。这边好像左边还有一。它那个已经化掉了，那个是一滩黑水。啊，这机油抽出来了啊，全部抽干净了。起。好。插头拔掉。抽。这地方漏水，一般就是废气阀，要不就是集温器，没了。还有一根暖风水管。啊？还有一根暖风水管。是水管概率小。你看 2.8 的车还算有点良心，你看这里至少还有2个指挥阀， 3.0T 就2个螺母。这个就是 2.8 的带 R 的啊，同志们，高负压的，来上去。带 R 是吧？英文字母的那个好老板啊。本来就这样呀。这才是好老板。对。这玩意洗过以后，所有的天都化掉，跟墨水一样。这个乌龟壳啊，如果坏了的话，4S店2万多，外面原厂的1万多。咱们使用德联的防冻液啊，咱不比价格，低价引流别来找我。我们用的是什么防冻液？你们用的是什么防冻液？使用真正的全合成机油，黑钻美孚，懂的都懂啊。88、99、168、198，我们是不做的啊。你要搞这些东西，别来找我。因为要加气声，所以要再开一瓶啊。启动，润物细无声啊，这个声音。现在的负压是在负130几啊，等到热车以后呢，会掉点下来，在负120几，这个是正常的。现在是负130几，现在还凉车嘛，热车会到负120几，这样的话轻微烧机油就搞定了。加完油之后看一下不漏，好，把盖板盖回去。经过我们这么一趟操作，对吧？发动机没有大修，只是把该洗的东西洗掉，材料呢都用好的材料，用了很多的黑科技。那么现在声音也很轻，刚刚车主自己去加油了，出去跑了一圈，他说油门啊特别的轻，轻轻一点就有，油耗也降下来了，对吧？烧机油的情况，轻微烧机油肯定是解决了，这个你不用去怀疑啊。那我们修车呢，不是说逮了个车就给你大卸八块，发动机大修，我们是有职业操守的。该吃药的不会给你打针，该打针的不会给你开刀，怎么省怎么对车好，我们怎么给你修。好了，这一期就到这里，点击加关注，爱车爱熊猫，修烧机油不迷路。完美交车。